所以两阶段清单就是说，我今天前面这个清单跟后面这个清单的关系是，前面这个清单是，比如说我今天是编号，对不对哈？那我这边的话就会有编号，但如果我今天我不要了，我要用姓名的话，那你会发现后面这个清单它就变姓名了，有没有？是不是常常会有这种？甚至还有后面呢，后面还有，比如说一二三，这下是两层啦，你三层四层都没关系。也就是后面这个清单，它是根据前面清单而来的，也就是你会有很多类别，然后啊，不同类别你可以一层一层一层的去抓到你要的东西。那可是问题是要怎么做呢？OK，所以第一个我们的项目，项目怎么来的呢？一，我把这个范围，横向的不是纵向哦，因为我的项目有这么多个，我希望呢这边都帮我变成我要的项目。OK，所以我在这边在这边输入一个项目，Enter，就定义名称嘛，叫做项目。那我前面这个项目呢，我将来就是在资料验证里面用项目就可以，明白吗？它就是把项目，反正就这几个嘛。但是比较困难的哦，关键的地方其实应该在后面这一个，后面这一个，这个是根据它而来的。其实我发现网络上啊书里面有讲，不过写了好多洋洋洒洒，看完之后很多人还是不知道怎么做。其实啊关键的地方在哪里呢？做完这个之后有没有？接下来呢？我也需要什么？这边呢需要做出那个清单嘛所以呢，请你把编号以外的这些也建立什么？公式里面从选取范围建立，找到顶端列，意思说我后面这10个也帮我建立成名称嘛，对哈？那个确定，然后我就会有这5个栏位的名称都有了。那特别注意哦，基本上这边怎么这么多个？参照到编号。可能有一些是我后面加的，index，indirect，编号里，不过这先不用管，没关系，这编号我看把它这边先参照，把它删掉，重新再建一下一样再把它建立这个，OK，所以我会需要有总共五个栏位这五个名称就对了。那再来就是说我必须在这边，那它里面的下拉清单是根据什么？根据前面哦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这个地方一样到资料里面的资料验证，资料验证里面一样，关键在这里，先清单，来源的话，来源根据什么呢？根据它来，那它怎么样去抓？特别注意哦，我这边用一个刚刚讲过的函数哦，叫 indirect，这个可能要自己打一下 indirect 前括号，告诉他说什么？我的那个资料呢，其实通通在这里。那因为呢，它会怎么样？去找我们刚刚是找某一个储存格嘛，那实际上它也可以抓什么？除了抓一个储存格，它也可以抓一个范围。indirect 只有 indirect 所以你会发现它其实有点像 range，有没有？像我们那个 range 物件，range 物件呢可以是一个储存格，也可以是一个范围。那 indirect 也有类似的这种功能。那所以呢，如果我告诉他说姓名，他会怎么样？他会到名称里面去找找看有没有这个名称，有姓名对不对？那他会怎么样呢？自动把这个姓名找到这个对应的名称，自动对应到这个范围，然后把这个范围的资料呢丢到这边来。那不就会上？所以可以去这个只有 indirect 可以了，index 没办法然后把它后括号补一下，关键做完了，按确定。那如果你现在这个时候呢，把这个地方把它选成姓名的话，我看一下，姓名就出来了。如果你把它改成编号，它就会根据它再去动态的去什么 iterate，根据它到哪边去找，到那个名称里面去找找看，编号，编号对应到哪里？对应到这里。OK，它就会自动怎么样，帮你把资料呢，自动帮你抓过来。OK，大概是这样子。OK，那请各位试一下我看我们这边都会自动帮我把什么？把它改成 indirect 了，实际上在这边下面参照到也可以改 indirect，也可以参照到某个范围。请各位试一下，后面先还给各位。两阶段的那个下拉清单的制作所以一建立名称，二第二个尤其是第二个下拉清单请你在它下方的来源，把它改成不是用名称，而是用 indirect 刮胡哪个名称，它就会动态的去指向参照的那个储存格。它如果变成其他的项目的话，它就后面跟着改那如果当然你有两重是这样，三重也是一样反正前面改，后面也跟着改，有没有一层一层？所以
这边的话你可能会要学会哦，用名称的方式才可以办，才可以做得到。如果不是定义名称的话，这个没有定义名称哦。